外面雨声阵阵，点燃柴火炉，一个人窝在小屋里睡大觉。这是什么神仙日子？他叫老王，是一个野外作死爱好者，在城里浪了一大圈。老王又悄摸摸回到自家的土地庙，好久没来，屋子里有些乱，简单收拾一下，升级一下小屋的保暖系统。天气越来越冷，老王打算给小屋铺一层木地板，把木板按照量好的尺寸裁切一下，再依次铺上去，纵横交错，简直完美。感觉差不多了，把柴火炉安装上去，现在看着可清爽多了。再把豪华单人床组装好，接着在墙上安装一个置物架，烛台一摆，白蜡一点，这下感觉更到位了。家里的狗子生崽了，好家伙，鼻子是鼻子，眼睛是眼睛的，看着也太喜人了。突然感觉不对劲，这风有些不正经啊，没蒙对的话，这是要下雨的节奏。泡上一杯热茶，再来几块小饼干，一日得咸一日鲜，一人也能嗨翻天。果然，只是一盏茶的功夫，这雨就劈头盖脸打了下来。雨染芭蕉，水落石台，浮生难得一日欢。一边喝茶，一边听雨，这也太安逸了吧。一下午，老王都窝在屋里祸害朋友圈，晚餐就随便对付一下，吃饱喝足，一头扎进睡袋，听着雨声沉沉入睡。凉冷三秋夜，安闲一老翁，卧齿灯灭后，睡美雨声中，这样的生活你喜欢吗？